爱之上，我荒废的心会一直爱你。02，时光旅行者的妻子。我一生从不想拥有任何东西，让我无法承受失去之痛。03，怦然心动，斯人若彩虹，遇上方知有。04，他其实没那么喜欢你，我必须停止相信男人会改变。05，吹风筝的人，为你千千万万遍。06，史密斯夫妇也许到了故事结尾时才会怀念开始的情节。07，天气预报员，成年人的生活没有容易。2408，霸王别姬要抢人前显贵，必定人后受罪。09，初恋这件小事，我们或许不白不美，但可以美得很有性格。时最完美的离婚，两个人一起吃的是饭，一个人吃的是饲料。11，白日梦想家，美丽的事物不想引人注意。12，大侦探福尔摩斯，一旦你排除了所有的不可能，剩下的不管多么难以置信，一定就是真相。13，时光旅行者的妻子，知道吗？人们常说活着不容易。14，非自然死亡，我也想被人当做全部。15，后会无期，喜欢就会放肆，但爱就是克制。16，后会无期，你连世界都没观过，哪来的世界观。17，还叫七号，在这什么都善变的人世间里，我想看一下永恒。18，适婚女郎，很久以后，等我们都长大成人了，才发现人生并没有那么简单。19，涉外大酒店，当有人死亡时，我们会想到自己的人生。20，迟开的向日葵，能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，真的很幸福。21，One day， 不管明天发生什么事，把握好今天。